早起的鸟儿有虫吃，太阳还没出来啊，很凉快，抓紧钓。马上到达目标指定位置，充满希望的第一杆上鱼了，还是昨天那个鱼啊，还是那个位置，挺好。别动，别动，这个位置不好挂鱼护啊。小馋猫一猜就是你。我这个钓鱼的地方绝隐秘啊，一般人发现不了我。看看这个姿势，就好像在蹲坑。这块鱼还是蛮多的啊，都是那种小鱼，非常好吃。哎呀，半天没上鱼了，总算来了一条。哎呀，我操，坏菜！来了个大河豚，我靠！这家河豚够肥呀！来河豚就坏菜了，哥们儿，一会儿把我钩咬折了。哥们儿，你把我钩咬折了。哎，哥们儿轻点的。哎，打气儿，把钩给我吐出来。大哥，你吞钩吞的太深了，哎，把我钩给我拿出来。哎呀，哥们儿，哎呀，快跑吧！我每天在这钓鱼都能看见这只螃蟹，我一到这钓鱼它就过来。哎，我这个鱼现在学尖了，现在。哎，别蹦了！哎呀，就在旁边叨，不往钩上咬。看，刚才那个鱼给我扎的，我靠，它那个背鳍像刀一样啊，太快了，一下就给我干破了。鱼护被浪冲走了。哎呀，钓这几条鱼也白钓了。哼，这不玩笑开大了吗？哎呀，就为了抓这个螃蟹，结果这个鱼护刚才一眼没看住啊，让浪给冲跑了，里边好几条鱼白钓了。这倒霉的孩子，哎，就为了抓你，收工！这鱼护还没看住，这倒霉孩子，涨潮了。我看有螃蟹，我就抓个螃蟹吧。抓螃蟹那会儿功夫，这鱼护让浪给刮跑，钓了3、4个小时，有几条鱼。这一天服了，我都服我自己了。你说我抓那个螃蟹干嘛呢？都是你惹的祸！还我鱼护，还我鱼！这倒霉孩子，看看这倒霉孩子啊，是不是倒霉孩子？你要起飞呀？什么姿势这是啊？钓一天，钓了一上午鱼，等于白钓。小螃蟹都怨你，回去把你煮了，气死我了！这是对你的惩罚。遛螃蟹，嘿，装死呢？刚走几步啊，就把钳子丢了，真是服了。这螃蟹吃不了啊，这螃蟹后边腿是尖的。这腿是尖的就不能吃啊，好像是有毒。后边腿是那种鸭爪子似的那种，像蹼一样，那种就是能吃的螃蟹。你看看还活着呢，装死，走2步就不走了。来吧，蟹坚强，让你回归大海。本来还想拿你钓个黑鲷呢，走吧。啷个哩个啷，空军把鱼护丢了，是不是就等于空军了？哎呀，今天才想起来啊，今天不止损失一个鱼护啊，还损失了一副眼镜啊！一阵风过来，眼镜没拿住，掉海里了。一会儿回去看看我妈是什么反应。
哎，我回来了，妈。钓着鱼了。钓着鱼了，在鱼护里呢。钓大的，老大了。鱼在鱼护里呢。啥玩意鱼护里？鱼护装鱼的那小黑灯儿。从哪儿啊？鱼护掉海里了。钓了一天，要走的时候涨潮了，我去抓螃蟹，结果一个海浪把鱼护给吹海里去了。能不能干点啥呀？不嗯，是这跑了，就是钓了。哎呀妈呀！哎呀妈呀！一天啥？你钓几条啊？都跑了。钓了4条，然后不光鱼护没了，眼镜也掉海里了。还干不今天损失太大了，损失太大了，今天吃不上鱼了，也没买鱼。哎呀妈，热死我了！那鱼还有多的呢，没吃了呢。休息，干啥呀，多多？你也笑我呢？你多了说了，干啥不行，吃啥不剩。起来，起来！